大家好，今天文悦电子和大家分享一下这个三特 UBS 电源维修。这个是写的 MT1000S 这个电源，这个叫不间断电源，就是交流电断掉了，就是我们外面的电网断电了以后，这个利用这个电瓶的电。蓄电池的电把它逆变成220，供我们的设备用。一般在超市的收银机或者银行的那个系统，或者我们服务器、财务用的电脑，都可以用到这个不间断电源。今天我们讲一下它的基本工作原理，是吧？这个是电源开关，就是当我们插上这个220插头的时候。它直接通过我们的这边的这些电路板，是吧？看看220进来，是吧？经过我们这个保护器，接到我们这边继电器，控制这通电了以后，控制我们这个继电器工作吸合，产生逆变。这边是逆变电路啊，这个是变压器，是吧？逆变转换它那个直流转换交流啊，输出220，这个是逆变电路，这边是控制电路，就是这块是控制板啊。这种控制板里面这个芯片带有程序的。那这边这一部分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充电电路啊，看看它。我们这两条是外接电瓶的这个线啊，看看这里，外接24伏电瓶，红色是正极，黑色是负极啊。这里还写有这个输出的这个频率，还有电压，还有这个功率，是吧？注意电瓶供电是从这里外接电瓶的，这个 UBS 功率稍微大一点点，它是。外接电瓶，如果功率小一点那种呢，它是在里面装一个小电瓶，一般都是7安左右。那这种外接的话，它功率大，可以带多一点机子，或者那个机子可以持续长一点的时间。我们分析一下这个电路，这条正极是吧？看看接到我们这边这块板的输出是吧？这边是交流输入是吧？看看这两条是交流输入，我们这一部分的电路是交流那个切换电路啊，就是当交流有电的时候，它切换到这边电压输出供的充电，就是这一部分电路就是充电功能是吧？这块板就是充电板啊，这是正负极啊。如果当我们这个外面交流电是吧，没有电的时候，220没有电的时候，我们这个电瓶过来这两条线就是供电给这边逆变电路。突然断电的时候，我们这边继电器切换，把它变换成我们这个用电瓶的那个电路，是吧？这个控制板控制用这个电瓶的电路，是吧？供给我们这边逆变12伏逆变啊，逆变出来变成220，看看这边也是在我们这边控制电路继电器控制电路里面控制继电器吸合，就用这边电瓶的电逆变成出来220伏。现在这个的功能呢出现了故障呢，就是我们插上电。能开机，而且220有输出。当我们拔掉这个插头的时候，电瓶的电就是没有220输出，是吧？是这个故障。我们第一用排除法，我们插上220插头的时候，这个电瓶它是有充电电压的，就证明这边充电电路没有问题。故障出在我们这个逆变电路或者控制电路
也有可能是继电器吸合有问题啊。那我们通过这样判断，我们大概了解了一下它的工作原理了以后，我们维修就是不会盲目去修，主要检查这一部分。继电器吸合电路的话，就是比较容易测的，是吧？主要难点的话，就是在我们这个逆变电路跟我们这个控制电路。如果这个控制电路没有图纸的话，也比较麻烦，因为这个都是这个双面的电路板啊，跑线路是稍微麻烦一点，是吧？而且现在都是贴片，有些上面还打有胶。好了，这个 UBS 这个简单的工作原理就讲到这里了，谢谢大家观看。如果有什么讲的不对的地方，请大家在评论区留言交流。谢谢您的关注、点赞、收藏、转发，谢谢，我们下期见。